光喊是吧？光去演讲，那么扯淡是吧？那些人讲时间长，对吧？包括什么大纪元那些，这个我在这儿也讲讲，你就不用再打电话了，是吧？你看这个姓李哈，是吧？就李新红应该叫啊，这个女的，当时她本来要采访我们，什么这那，我们是民族的脊梁，是吧？还编了个故事，还说她是青岛的啊，她是青岛的这个女孩儿，哎呀，我还是香港，后来去了哪儿？什么在新西兰，什么这个，完了这个要采访我们，他们的这个有个栏目了吧，是吧？就讲了精英访谈好像还怎么完了在这儿就讲了很多。我后来就是接了一下电话，后来在那个什么发邮箱啊发信息，这都已经不是因为这些人他们的初心最后彻底的不是为了灭共，他们就是拿着这个东西来挣钱来，是吧？